家，现在时间是早上的6点50，然后目前人在基隆的外木山风景区，超美的，给大家看一下。今天天气超好的，哇！而且我刚刚发现还有人在那个海里晨泳。刚才有查到一家那个大家很推的蛋饼店，叫做满族手工蛋饼，然后距离我们这边开车6分钟，所以我们现在就出发吧 ，Go Go！ 我们现在已经抵达那个满族早餐店附近，满族蛋饼。但是刚刚很奇怪的是，我现在离他走路1分钟，但我完全没有看到他的店面。但是我看到有一家叫大公鸡早餐，然后那边人还蛮多的，我们一起去看一下状况如何。那我要那个煎包蛋饼，还有冰豆浆。煎包蛋饼、冰豆浆，好，这里吃好。好，煎包蛋饼、冰豆浆，这里用哦。这是他们的手工蛋饼和招牌煎包，来吃吃看吧。吃完了，很赞耶！刚才我点了那个豆浆蛋饼，还有煎包，然后它的煎包1颗是14块，很便宜哦。然后它的煎包里面是包高丽菜，然后高丽菜非常的脆，然后很甜，然后再来是蛋饼，它的蛋饼是偏就是不油哦，然后是传统的那种饼皮，不是像宜兰有些是河粉饼皮嘛，所以我觉得蛋饼也很好吃。再来是豆浆，豆浆1杯15，然后蛋饼是25，对，蛋饼跟豆浆价格我觉得算蛮正常，煎包的价格我觉得是还蛮便宜的，所以推荐大家可以来吃。吃的过程中其实还有看到就是蛮多人点干面和馄饨汤，听说这2样也是他们店里的招牌。买杯美式，继续上路。待会就要离开基隆了，想说来买个伴手礼。然后我刚刚有查到一家叫基隆连珍糕饼店，好像是就是基隆在地的老店。这一盒雪露，然后它好像是芋头雪露，那这一盒是120，然后里面有2个，所以一个是60块。那老板娘有说，就是建议2小时之内，就是没有吃完的话要冰，所以我待会先找个地方来品尝品尝。其实我已经回到台北了，那刚才在基隆连珍糕饼店买的伴手礼。它叫雪露，然后我刚刚有说这一盒是120块，然后有2个，所以一个是60。那其实我没有吃过我们现在来一起享用。我爬文有网友说，这其实吃起来很像芋头西米露，只是口感上会比较特殊。我们看一下，对，它的正面就是写了雪露2个字，然后。看一下它的侧面哦，它有分为大概2层，然后下层的部分有就是可以看到那个一颗一颗的西米露，然后上层很像芋头布丁，对，很好奇它的口感，我们来吃吃看。哦，超浓郁的芋头奶香，
感觉有加奶还是椰奶。我来挖挖看，这样。哦，它的质地真的还蛮像布丁的，又很我觉得更像那个奶酪，对不对？感觉很绵密。没事，好，我要吃哦。上层的部分真的很像布丁的口感，然后还蛮浓郁的，但是我觉得它不会太甜，甜度大约3分而已哦，我觉得非常棒，因为太甜很可怕。然后我们再吃下层的这个部分，下层的部分就是刚才说它里面有一颗一颗的很像西米露的东西。它下层的部分就是芋泥，然后包着西米露，然后上层的部分是比较 QQ 的口感，像布丁。我觉得这是可以当那个伴手礼非常好的一个选择。不过就是说，它2小时内就要冷藏，所以买的时候要注意一下。然后我有看到那个有网友说，老板可以提供那个就是那个小冰袋。嗨，今天的基隆半日旅差不多结束了。那想要跟大家分享啊，我今天会去基隆的其中一个原因是去工作，我要去拜访客户。但是我今天早上6点就出门了，为什么呢？原因是因为我想要腾出一些时间留给自己，因为现在大家都是那个双薪家庭嘛，然后女生是职业妇女，然后还要照顾家里小朋友，还要打理家务，其实有时候很没有自己的时间，对啊。那我觉得就是最近是需要舒压了，对啊，所以我就想说，刚好要去基隆，那基隆那边算是有辽阔的山景，还有海可以看。外木山那边应该算海吧，海边，对，所以我就一早就开车出门了。那我觉得其实看到那个大海啊，整个心情就觉得非常疗愈。然后看完海之后啊，就 Google 了一间那个叫什么公鸡早餐店，也是当地非常有名的嘛。那就吃了美味的早餐，然后结束之后在旁边买杯黑咖啡，然后之后去拜访客户结束，然后又到了基隆有名的名产店去买了甜点，然后顺便还带了一些给朋友。对啊，我觉得这样短短时间，我6点出门回到台北差不多也10点，所以其实那个没有花多少时间，但是就可以让自己的心情还有心态去做一些调整，我觉得是非常棒的。那大家也可以分享看看，你们都是怎么样舒压的呢？是去按摩，还是和姐妹淘那个喝下午茶，或者是和朋友 complain 一番呢？大家都可以跟我分享哦。那我是觉得，就是去郊外走走啊，其实是一个蛮棒的选择，因为我本身不太希望把负面能量带给家人或朋友，对啊，所以我觉得大自然就是最能疗愈我们的一个好对象嘛。对，那今天影片就到这边咯，大家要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拜拜。